咱来先甲祈祷。天父上帝，感谢你，互阮今仔日搁一摆伫遮参加敬拜你。啊，阮要搁对圣经内底的人物来学习真侪你互阮的功课。阮要对这两个扫罗来学习。阮恳求你的圣神伫阮的中间，无论讲的、听的，拢会当平平对你得到你对顶头来的稳定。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伫圣经的内底有两个扫罗。我有做一个 PowerPoint 吼，普通时咱讲是扫罗王，就是咱头一个读撒母耳上悬迄个扫罗王，大卫的头前迄个王，以色列头一个王啦，扫罗王。搁一个是大数的扫罗，要分做两个吼。英语的圣经是迄个 King Saul， 搁一个 Saul of Tarsus。代表就是新约的，因两个相离差不多1000年啦。我今仔日甲因两个扣做伙敢若一个原因尔。这两个人伫因还未死的时拢有论断因家己的一生，这是真趣味的代志。咱拄读迄个撒母耳第26章21节，迄个有泡饭的是有无？扫罗这个扫罗你这个背景是大卫有一个时阵，迄个王扫罗要甲杀，咱拢知影这个故事嘛，爱直直走啦。咱读的26章会头前有24章差时间真晚，24章就已经发生一摆啊。24章大卫甲伊的部下去秘伫一个山洞的内底，扫罗伫约大卫要杀大卫，到甲伊往那走入去迄个山洞的内底，大卫一边的人伫甲讲。伊即马伫遐上好，伊要去大便啦，所以伫迄个时阵，若要抬足好抬逐个拢叫大卫讲甲抬。那你会用迄个机会无？那我想我会啦。总是大卫讲迄上帝我有的王，我毋敢去顶当。总是大卫挖去伊的边将伊的衫机一块甲挂起来。挂起来，扫罗出去了，大卫对后壁甲话讲：我实在会使甲你抬呢，我无甲你抬呢。你的衫具已经互挂一块去，你有注意着无？扫罗一个看，真正衫具一块去互挂去。所以大卫讲：我无要抬你，因为你是上帝我有的。扫罗伫迄个时阵就甲大卫讲共款话：我的囝大卫，你通倒来，我无要搁害你。24章讲迄个话这么26章又过一摆，这摆是大卫带一寡人入去伊的营内底，规阵拢在困啦。大卫去将扫罗的武器拢甲摕了，出来外口，才甲话讲：我会当甲你抬呢，我无甲你抬呢。扫罗两遍啦可能真歹势的款，伊才讲这话啦。伊讲我毋对，我的囝大卫，你通倒来，迄个较袂要紧啦我要讲的是我毋对，我实在真糊涂，犯这么大的错误。这是扫罗王年老的时讲伊家己的一句话。搁一个扫罗，搁说一个扫罗，是提摩太后书第4章第7节。伊讲提摩太后书第4章第7节老实讲，读迄个巴克勒博士翻的咱大家敢若拢较熟啦。巴克勒博士翻讲我已经征战好的征战，已经尽跑走的路站，已经受所信的道理。
扫罗这个扫罗后来叫做保罗啦吼，伊嘛是伫伊人生的尾啊，伊还未死哦，毋过伊活倒转去看伊的人生，伊讲一番话。你看这两个人，我才因叫做伙，这两个人，因对因家己过去的时间，因所下的定义，这是真趣味的代志。普通哦，咧讲你安怎哦，大概拢伫装饰的时咧讲的，啊，大半拢会讲好话啦，大半拢会讲好话。有一个故事讲哦，这我昨去看中圣兄的时候，我有讲互伊听，互伊笑笑咧。讲有一个牧师吼，拄去到一个新的教会，啊，迄进来的人伊拢无啥捌咧。啊，无偌久有一个人过身去，啊，伊就毋捌迄个人嘛，所以伊就四处去问人讲啊，这个人是啥人？我要甲做总销。大家拢讲歹话啦，因为迄是迄个所在的地头蛇，大家拢讲伊的歹话啦。啊，这个牧师讲，他是要安怎讲？特别总结是要安怎处理啦？所以迄个牧师吼，到总结的时候，伊讲吼，这个兄弟吼，我毋捌你啦，啊，我拄仔来吼，所以吼，请恁中间若有人吼，检查会当讲几句话来怀念咱这个兄弟。大家拢点，都无啥物通好讲啦，大家拢点。啊，等一困啊，这个牧师毋知要安怎。有一个老和尚徛起来讲，牧师，我会使甲你讲啦吼，因小弟比伊较歹啦，有啦，有较好啦，伊有较好啦，因小弟比伊较歹啦。因为这个话拢，我的总结，恁一定会讲好诶。搁较无爱我的人嘛会讲因小弟比伊较歹安尼啦。因为这吼，这两个人是真无平常。你甲看因两个对因家己过去的日子的看法，拄啊颠倒变，敢是？拄啊颠倒变，一个讲我毋对，啊我实在真糊涂，犯这么大的错误。一个讲我精进，神的好精进。伊看过去，伊对伊的一生真满意。其实保罗一生实在是真艰苦，咱大家拢知影，咱确定会讲到伊。所以我一个是后悔，一个是感恩。这对咱敢是真有启示？这对咱敢是真有？毋免等人替人讲啥，你家己你要安怎讲你家己？咱大先来看扫罗王。扫罗王吼，关系扫罗王，我想恁主日后去听，伫加减有听扫罗的故事啦。总是我吼，将伊的一生大概整理起来，讲简单讲啦吼。扫罗吼，伊伫撒母耳上悬第9章，撒母耳讲讲拢总31章啦，第9章。甲撒母耳下卷第1章，所以拢总23章。圣经的内底23章拢在讲扫罗的代志，拢在讲扫罗的代志。第9章开始吼，扫罗是一个帅哥，你敢知？伊讲吼，这是讲伊的老爸啦吼，伊的老爸讲伊有一个囝叫做扫罗，勇壮佮英俊，以色列人无一个会当甲伊比。伊比别人较悬一粒头，吼，这真飘撇啦吼，真啊，搁一项吼，搁落去记扫罗的代志吼，伊真有效。伫第9章咱开始看，撒母耳拄着伊的时候，伊咧创啥呢？伊咧替因老爸找驴啊，因老爸驴啊走无去，伊老爸叫伊去找，伊乖乖去找驴啊，所以真有效的少年人啊，真有效的少年人哦。啊吼，伫第9章的第15节到16节，我无创伫PowerPoint，我干那读互恁听就好啦吼。读互恁听，这是上帝甲撒母耳讲的，上帝甲撒母耳讲扫罗的代志吼。伊讲，上帝甲撒母耳讲吼，明仔载这个时阵，我要找一个人对便雅悯地区来理遮。你着甲伊抹油，设立伊做我的子民以色列的统治者。
伊会拯救我的子民脱离非利士人的手。我有看到我的子民的困苦，听到哀求的声。这甲上帝伫找摩西的时真共款，敢毋是？第17节，撒母耳过日一个看到扫罗上主对伊讲：“这个就是我甲你讲要治理我的子民迄个人。”所以是上帝嘛，看伊真有气呢。上帝看伊真有气伊甲撒母耳讲，就是这个扫罗所以撒母耳甲扫罗讲上帝要经你做王。伊过去安怎讲呢？扫罗甲撒母耳讲：“我是便雅悯人，属以色列人上世的支族。阮的家族是便雅悯支族中上世的。你哪会甲我讲这个话？真谦卑啊，毋是？真谦卑啦！伊讲无即个代志啦，我哪有法度？这搁落去咱跳去到第10章，第10章都要互伊做王啊，要甲伊递王冠安尼做要上任啊要上任，大家拢找无伊啦，所以撒母耳毋知找偌久找无去问上帝啦，去问上帝讲，迄个人有来遮无？伊的上任式人咧找无人呢？这你敢无感觉奇怪？上帝的神甲伊讲伊藏伫行李堆的内底。行李堆到底是啥物叫做行李堆？我实在毋知。英文叫做 staff 啦 ，staff 就是一寡有诶无诶落故事个咩？伊人伫要甲伊封立做王，去走伫秘伫落仓库间诶内底毋出来。第10章23节讲，因就走去，对遐甲扫罗带出来。伊来徛伫众人的中间，比别人较悬一粒头。这撒母耳真强调扫罗比别人较悬一粒头。撒母耳对民众讲：“恁有看到无？上主所敬的人，无一个会当比。”无一个会当甲伊比，众人欢呼，王万岁！吼，这个场面你甲想看觅？我要讲的是这个时阵的扫罗少年、英俊、友好、谦卑，这出起来做警察上好啊！你看这个做警察上好，伊是这款的王，但。咱台湾常常有一句话叫做“人生胜利组”我看伊就是胜利组的组员的一个啦。伊在位40年，事实讲，扫罗到底做王做偌久学者中间迄个意见真无共款。圣经内底敢若一个所在讲伊做王做偌久，讲伊做王做这些人，对保罗讲的，迄是伫。迄个使徒行传13章21节，这保罗讲的。后来因要求爱有一个王，讲就是以色列人要求要爱啥？上帝对便雅悯支族选出基士的囝扫罗，互伊做王40年。这保罗写的，另外一个扫罗写的，真趣味的代志真趣味。扫罗做王了有一段时间是不知好的王，不知好的王。圣经无写啦，圣经老实讲，过去写扫罗的代志，拢写伊的闹鬼代志较济。这我感觉，我老实讲，我咧准备这个讲道是读遐圣经，我感觉这作者真正是对扫罗有一点无公平。你看，伊是开国的君王，什么制度拢无呢？伊要对头来呢？迄是偌困难的呢？迄毋是遐简单，人逐个扶你做王，人是安怎就听你的话？这无遐尼简单呢。搁将以色列人、即犹太人，对出埃及开始就安尼一路一直乱，摩西互乱甲安尼爬起来跳，
因毋是遐好治理的民众呢。入去迦南地了后，为着本土地嘛是冤家啦，互相的中间。伫扫罗以前，因无王，因有一个叫做士师，你记旧约内底有一个士师记，迄是干那 leader 尔，无实际的权力拢无。扫罗是头一个王，但士师的时代吼，啥物款你知？士师记21章20话，士师记上尾啊节，迄本册的上尾啊节。写讲，迄时以色列人无王，逐人拢照伊看做对的去做。这是迄个是扫罗接的百姓，就是即款百姓啦。你想讲，伊要统治遐人，迄一定是足艰苦的代志。内部是安尼。外口外敌嘛，伫遐咧乌白乱，非利士人、阿玛力人，日日干大遐吵，扫罗做王了。你若去读迄个撒母耳上卷，伊出去战争几落摆，上帝甲伊伫咧，伊拢赢，总是嘛是真忝咧，嘛是真忝。对，开始的时，伊真拍拼。真谦卑，真有成就。总是人若有成就了吼，就会变款。共款。扫罗有影有变款，伊变做真骄傲。我拄好有讲，大半撒母耳上卷拢伫讲伊的老几代志。我敢若讲重要的一项，即项吼，互撒母耳足受气的。老实讲，我伫准备即个讲道上。我毋是毋信圣经，毋过我要将我的想法甲恁讲啦。这个故事是安尼啦，扫罗要去甲亚玛力人战争，就是因的外族要战争。撒母耳甲伊讲上帝叫我甲你讲，你战你会赢啦。上帝伊有将因交伫你的手，你会赢。总是你赢了吼，爱将所有的亚玛力人拢总杀死。这讲上帝讲的，这撒母耳讲上帝讲的，拢总杀死。啊，所有的精神嘛，拢总杀死。老实讲，我读这个时候感觉，敢有需要安尼？哦，我若毋信，人就讲这个牧师毋信圣经，这顶帽伤大顶，我真正毋知影安怎。扫罗吼战赢了吼。什么原因我毋知，伊尾也有讲啦。伊讲是我的军兵吼，直直叫我着爱安尼，我才安尼做。伊吼将迄个王甲掠来吼，无杀，伊杀死真侪人，王伊甲留咧，要创啥我嘛毋知。精神吼较歹的拢杀死了，好的留落来。啊，伊讲是伊的军兵叫伊做的，所以安尼做。这是伊甲撒母耳讲的。撒母耳该责备，讲你吼，你无听上帝话，上帝神得要离开你。哦，这样大代志呢？迄是撒母耳上卷第15章的代志。第16章发生一项代志，撒母耳出去找大笔，甲大笔抹油，迄就是第16章啦。所以伊讲，上帝已经离开你。我要搁另外找一个王，去找大笔。你这个代志吼，我伫遮，我拄好甲恁讲，我未了解是安怎。总是伊扫罗甲撒母耳中间为着这个代志，真大的冲突。扫罗对迄阵开始吼，真正变一个人，你若看第16章哦，伊开始。我读的是感觉伊开始有忧郁症。我拄仔讲，伊做一个皇帝，迄款压力的下面吼，有忧郁症无啥物奇怪。人甲伊建议，叫伊去找一个囡仔，帮伊前后弹琴，搁前后唱歌，学做大笔。迄阵啊，大笔嘛，伊嘛毋捌大笔啊。
大笔来弹琴互伊听。啊，圣经讲伊听大笔咧弹琴了，精神有较好。迄是历史上的迄落头一摆的迄落叫做音乐治疗是无？就是伫遮啦，大笔啦，大笔头一个音乐治疗师啦。啊，第17章发生代志，就是歌利亚的代志。咱大笔甲歌利亚，咱拢知嘛吼。大笔杀死歌利亚了，我毋免阁讲遮，大笔杀死歌利亚了。啊，都赢真欢喜啊！啊，要转去耶路撒冷的路中，大家迄 parade， 大家啊，一寡恁应该知影即个故事，一寡迄落耶路撒冷的妇女出来跳舞吼，唱歌，唱讲扫罗杀死千千，大笔杀死万万。扫罗听到即句哦，安尼总困袂去啊，过去开始要杀死大笔。想尽办法要甲杀，大笔逐摆拢脱险，伊甲伊派去上危险的所在去战争，伊就想讲大概袂转来啊，伊就转来，所以伊几落摆像我拄仔讲的24章迄个代志，即嘛26章迄个代志，但万道伊一直想要杀大笔。这就是像今仔日咱读的圣经，第2摆发生这个代志，伊家己嘛感觉歹势，伊对大笔回失礼，2摆拢甲大笔讲你通转来。第一遍伊嘛甲大笔讲你通转来，大笔好佳哉无转去，那转去就去啊呢。第2遍嘛甲讲大笔你会当转来，伊无得管这啦，伊继续想要爱大笔的生命，我个感觉，迄个时阵的扫罗差不多神经失常，伊无法度通控制伊家己内面的怨恨，这是伊对家己的一生，我毋对，我实在真糊涂，我犯这么多错误，这是伊讲的话。你人去看撒母耳上卷第31章，扫罗甲伊的囝出去战争，伫即个中间，伊3个囝拢互对敌杀死。扫罗看到安尼，伊叫伊的部下讲：你甲我杀死，我无爱互人掠去，你甲我杀。无人敢做这样代志。后来圣经讲，扫罗用伊家己的刀自杀。这个英俊飘撇的小扫罗，上尾也是安尼。圣经内底记2个自杀的，一个是扫罗，搁一个是卖耶稣的犹太。你想讲我呢放弃？当然来看大数这个扫罗，吼，咱上早听到伊的代志吼，是伫迄个《使徒行传》第7章第58节。第7章是关系司提反殉教的故事。司提反讲一篇初代基督徒，互犹太人掠去，因甲拖出去城外，要甲点石头浸死。第7章的58节讲因甲伊拖出去，甲司提反拖出去城外，用石头甲伊点。遐个证人将家己的外衫交予一个叫做扫罗的少年人顾。迄个司提反要互钉石头的时候，扫罗伫边仔咧看，伊甲人顾衫啦。遐个人大概热爱较拍拼咧，外衫脱起来，扫罗伫甲顾。第8章的第1节讲，杀死司提反的代志。扫罗嘛赞成，伊赞成哦。第8章第3节讲，迄时扫罗下手迫害教会，一户入去，无论男女，拢拖出来，甲因送去关牢监。这是咱头一摆伫圣经内底听到
大数的扫罗的代志，你有感觉无？迄个扫罗王哦，伊的开始是 good， 伊的结果是 bad。这个扫罗吼，开始是 bad， 至少对基督徒来看，这个实在是真落哦，伊是歹。但咱拢知影扫罗的故事，伫《使徒行传》第9章，路加有写讲，伊要去大马色的路上，去互光照，对马顶落落来，听到耶稣开问讲：“你是安怎对迫害我？”这个故事咱听真济摆，我毋免阁讲吼。这个故事吼有两个版本，一个是我拄仔讲路加这个版本，这路加写的。路加伫《使徒行传》内底记保罗悔改，拢总记3摆，3摆拢差不多啊，3摆拢差不多啊。主要是保罗悔改了，入去大马色，一个叫做安拿尼亚去甲伊祈祷，了后伊就去开始去传道理，迄人犹太人要甲抬，因迄一寡信徒将伊对个声唱甲对落，这是路加讲的。总是各一个版本，伫圣经敢若出现一摆尔，是伫加利太第1章第11节到24节，这是保罗家己讲的。我感觉这个的可信度较悬，而且吼较合逻辑啦，较合迄个理啦。保罗伫遐讲吼，伊伫大马色的路上发生了，安拿尼亚来甲祈祷了。伊无随出去传道理啦，伊无啦。伊讲伊走去阿拉伯伫遐住3年，你捌听到这个故事无？伊伫阿拉伯住3年，我感觉伫保罗的生涯内底，这3年足重要。伊毋是去遐 vacation 呢，我相信这3年吼，伊是将伊所受犹太教的背景。罗马的政治甲法律，伊受真好的教育的人，希腊的哲学，甲耶稣基督的假释，伫这3年的中间哦，伊用遐尼久的时间伫阿拉伯，伊尾啊出来，才神得称义啦，这代志哦，拢总是迄个时阵来。所以保罗伫加利太第1章。伊讲：我毋是对人得到这个道理，我是对上帝得到的。伊有资格通讲这个话。伊阁讲，伊离开阿拉伯了，伊去耶路撒冷，敢若去看彼得甲雅各，雅各是耶稣的小弟。我相信。伊将所有的3年了，伊将所有的物件一定提起甲彼得、甲雅各伫遐，因两个甲耶稣相倚嘛，一个是耶稣的亲信，一个是伊的小弟。彼得讲：“我敢若去找因两个尔。”所以我感觉这个所在，伊的批信，咱常常在听，我无要阁讲真济。佫一项哦，保罗真厉害的所在，伊设教会，你若去读伊的迄个传道路线哦，伊设教会毋是去到遐想到就舞落呢，伊拢有策略呢，伊拢找迄个大城市的所在，大城市真复杂啦，要传道理歹传啦，毋过伊拢经迄个所在。去哥林多啦、以弗所，这是海港，出入的人真多，商业的中心，伊拢伫遐。过来菲律宾是罗马以外上济罗马人上济的所在，伊去遐传道理。去雅典是希腊哲学的中心。伊拢找即个所在，当然耶路撒冷。上尾啊，
伊去罗马，伊搁一项证明讲，伊毋是想着就要迄落，伊要去罗马是用几啊年的时间。伊摕伊有罗马的公民权，照罗马的法律，罗马的有公民权的人会当直接对皇帝申诉。你人遐尼济，大家拢要去对皇帝申诉，迄要排队要排偌久？伊真正真心来呢。咱会记得伊有去到罗马，中间拄着船破，伊又无死到罗马。伊到罗马2年久，伫遐无创啥，就是干那要等要甲皇帝见面，要甲皇帝传道理。你看这个人偌尼厉害，伊真正是伊的伫一生的路尾，伊活倒转去看。伊受足济苦诶！你若去读迄个哥林多后书第11章伊讲伊受偌尼济苦，迄开一张清单足长诶。你想安尼就好。伊所受诶教育，伊诶背景，伊有罗马诶公民权呢，有古灵卡呢，伊你想讲伊诶条件，伊若要带耶路撒冷教册伊他就去互人点石头，他就去互人安尼变。你若有一个朋友有遐尼好诶条件，为着要传一个做耶稣，这个耶稣是啥人？耶稣是互罗马定是叫死刑犯呢？你为着一个死刑犯，你牺牲者诶？你会讲伊安怎？戆，毋是戆就是笑。其实圣经内底嘛有人讲伊戆，伊家己讲伊戆，伊讲我为着基督做戆人，伊有讲。伊的对敌听伊讲话了，你这个人起笑，你学问伤饱，你说起笑，迄是伫《使徒行传》第26章。有人讲伊戆，有人讲伊笑，总是伊讲伊家己讲伊家己。腓立比第3章第70甲第80节，伊讲毋过以前对我有利的，现在因为基督的缘故，我甲伊看作损失。毋若安尼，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人物。我的主基督耶稣做上宝贝，为着伊，我放下一切，看万物做粪扫，是要得到基督。这是伊的秘诀，这是伊的秘诀。伊伫伊的人生的路尾，我已经真真心的好精进。已经真跑走的路障，已经接受所有的神。过去伊讲即马有伊的免流，甲我陪伴好势。伊毋若看这个世界，伊对将来个愿望。这个人实在是，我伫准备这个讲道的时候。老实讲，阮做牧师的若甲保罗比阮大家实在是拢足见笑的啦。阮拄一个牧师安尼无啦。我若安尼，恁大家嘛会真早就讲我戆啦，我都要互恁叫戆咧。这真正是真无容易的代志。我要这两个人，我要甲恁分享我不两项的想法头一项人生的内底绝对无迄个上慢的代志。我伫台湾的时，常常看到迄补习班一个广告叫这个父母就爱安尼送囡仔去补习，不要输在起跑点。恁捌看到即句无？我咧讲若照这个故事看起跑点无遐要紧呢。
起跑点无遐要紧，要紧是迄个生命的过程，甲生命的结局是啥？迄上要紧。起跑点无要紧。保罗的起跑点，大家拢坏啊！大家看到伊拢惊，伊的结局遐尼水。扫罗王的起跑点遐尼好，总是伊的结局是安尼，差伫倒去。我拄仔有讲哦，保罗，我相信伊逐日拢伫想传福音的代志。我拄仔讲的，伊迄个说教会啦吼，啊，伫监狱内底写批吼，伊无法度通传，伊用写的。写的，伊写的遐吼，到即仔阮遮做牧师还佫读无呢，还佫足济阮读无的呢。遐尼深的物件，伊一定头壳拢伫想。啊，你想扫罗王，伊敢无想？伊嘛是有想啊。你是讲伊想要对待别人，伊无想哦，一定有想。啊，问题是想啥？心理学家甲咱讲，咱大家。不管是拢在想代志，大代志、小代志，咱的头壳底不时都在颠动。有影呢？有影呢？你在想啥？你在想啥？我吼捌读到一篇在写互阮遮做牧师的啦吼。我甲恁讲安尼，毋是要甲我的同工闹开啦吼。我读到的资料内底吼。有人写迄个种，讲真济牧师吼，拢伫 internet 咧看迄个无应该看的物件啦。啊，伊即个是写互遮个牧师，你家己一个是，你想啥？你看啥？这实在是真严肃的警告呢。你家己一个是。你想啥？你看啥？你想啥？恁某毋知呢？你看啥？伊嘛无一定知。同款，你想啥？你的丈夫也无一定知。上帝知啦。我感觉保罗伊想，我实在甲恁讲哦，恁若知影我对。即礼拜开始，后礼拜开始，我袂伫遮讲道，毋是安怎啦，实在是真忝啦。我实在甲恁讲啦，啊，我甲恁讲我偌忝，我一礼拜内底上艰苦的3日吼，是拜二、拜三、拜四。迄3日吼，阮某有存在也无存在，甲我无啥关系啦。因为我吼，渐渐找资料找了吼，啊，internet 物件足济啦。你找了，爱组织互好势，爱讲甲恁听有呢。迄个物件要扣我来，啊，要创甲互恁听有吼。我咧讲，迄2、3日吼，伊拢定定讲，我拢顾伫电脑的顶头，这有影。迄毋是干那迄3日尔。Jason 有时啊，礼拜早起才接到讲，我要搁改这，要搁改迄礼拜早起哦。我甲恁讲吼，我真正是感谢恁吼，我有即个机会，伫即4年内底吼，我真正真 enjoy。即摆中伤兄破病吼，咱的教会大家安尼关心我，啊去甲看，伊嘛足感激的呢。即个教会真有疼心的教会呢，我真正真感谢恁啦。啊，我倒转去看，即50几年我的牧会吼。我大概毋免像扫罗王讲我毋对，啊，我实在真糊涂，我大概毋免甲遐惨啦。毋过我有哪毋敢讲，我已经精进神的好精进，我有哪毋敢讲啦。总是大过不犯，小过不断，即款的生活啦。啊，我嘛倒转去看吼。特别是我开始牧会的时候，我伫Alberta一个庄卡，迄个庄卡
人口700个教会伫牧会。拄啊开始用言语讲道，迄是偌艰苦呢。我遐个会友吼，我若讲道了落来吼，教我讲言语呢。因真正甲我教，伊甲我讲吼，你咧讲啥，阮知影你的意思，毋过毋通安尼讲，就爱安尼讲。我即摆举例你举袂出来啦。因甲我教言语呢，因真正足体贴我呢。我倒转过去50年，我1973开始做牧师，到今仔日啦，52年啦，真正是感谢上帝。拄我开始的时候，老实讲，我嘛毋知影会安怎，啥人知？敢若想讲，这52年你讲道，你是要讲啥？你是要安怎讲？无人知。总是真奇妙，上帝一步一步带路。我伫遮只有用感谢啦。我本来是想讲袂讲遮个代志，毋过吼，我当然知影无讲嘛怪怪啦。我伫遮甲恁甲大家感谢，感谢上帝，上大是感谢上帝。老实讲，我那感谢小李真正真吞润，恁大家甲学咯，毋好讲我甲恁讲的。真正，我真正是真感谢伊啦，老实讲。我吼，更较感谢是吼，我用英语讲道35年哦，尾啊这10几年吼，上帝甲我带倒转来讲台湾话，台湾话加我好讲的呢。台湾话讲道加我好讲，会当安尼用台湾话甲咱大家参加，我真正真感谢。最后我原来要用诗篇90篇摩西的祈祷做结束。伫遐摩西讲吼，愿主咱的上帝的恩典踮伫咱，愿上帝坚固咱的手所做的工，咱的手所做的工，愿上帝坚固伊。阿免，咱来参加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互阮对圣经中两个扫罗的故事。探讨真济你爱阮知的真理，阮恳求你保守看顾阮，互阮无论伫倒位，互阮无袂记你，阮是你的囝子，互阮会细致小心，阮所想，阮所看，阮所行。感谢你，互罗伯有这个机会，伫遮甲兄弟姊妹做伙遮尔久的时间。阮毋是要杀你，总是较无逐礼拜见面，要求阮互相将阮交代伫你面前，求你施恩保护，引带这个教会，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